哎，我刚才没按到录影键。跟你说不要玩了。我没有玩啊。你刚才在干嘛？我刚才在干嘛？我在录啊。你放屁耶！你刚才在玩这个。啊，没有，我刚才没按到。啊，所以刚才他们打的时候我都没录到。你完蛋了。要不然你要录？你要不想录？对嘛？啊？都摔了。啊？神奇。从此又换工。从此人亡。一军都二军。哎呦，四幺。我跟你说滚下去就那个，不用说了，直接那个球就怎么样？球就那个有漏气。哦，漏气。你是足球人？开始我看到一个铁定的冲出去接完，有他冲出去，然后你去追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没有追，我就看在那边，傻眼，我直接傻眼了。然后你知道他冲得很开心哎，然后直接出去，笑死我！我看到他直接冲到那个虚线那边，不知道抛的时候很好笑，哈，他还自我陶醉呢，他自己在那边跑得超开心的，他是拿着球，然后以为要得分。他本来以为德文先生，结果我还跑出去，好不赞。里面有双十吗？双十。排列。我靠！还要双十。第四名不错，真的。第四名。第四名。对啊，你奖杯啊。为什么我们输？我们不是都赢吗？嗯。啊。还要算积分呢。是谁的水烟吗？嗯。教练。一个特写。好，暂停。哎，这场比完了吗？那等一下还有要打。啊？没有，不是有两场？不是还有五点的吗？全部里面有谁？阿贵在。这是送的。什么时候送？那个。刚才。
公路可能好不好？可以，没有让我们两胜啊。我们他们都没关系，他们现在都一半。中午也关掉。他们有拜场，我们没有拜场。那排第四，那不是要第一？开一是啊，开幕式。哦，神奇可爱。对对，听得懂。扎实。哇，没有手机了。没有手机了。明天还要打，明天是正式啊，明天是正式。你有来吗？我看到了。贵哥好像还要上课。没有输啊，我们输积分啊，不是输积分，是我们比手投球。又要被护士阿姨刁了，他也不可能让我们不练，啊？他也不会让我们不练。三次。你不爱太厕所了。里面有装死吗？哪一队？装死不在那里。哪一队啊？看就知道。什么颜色的？看就是啊。拿球的。哦。装死吗？脏。你是双鼠啊？你是一只双鼠？没有，这样你就很猛了。双鼠。那衣服你送，直接送给他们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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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吓我一跳。传啊！他干嘛？他都不传了。哎，双十 B 加油啊！都不传了嘞。那红色是谁？我哪知道？哎，黄色是谁啊？黄色确定，紫色是裴英杰，确定那个裴英杰。屁人哪来双十？拿回啦！我说左边是双子，是北西哦。你跟我说拿球的。对呀。终止了。
就可以去跟老师讲说，老师我手受伤，这样我会打，我会打，整天都不能动，整天都不能干，很痛哎、欸，哦，智障哦，干，妈的，我就打你屁啊，干很痛啊，他跟你说不要用啊。所以叫什么？这个可以挂掉，没必要。这个挂掉也没必要。天线宝宝选没必要。这个就没有问题。我哎呦喂！哎，顺便帮我拿手机充电一下，在那个你这就是你换衣服直走那边。哎，对了，哦，算了。他袋子在后面。拉出去，拉出去，好。要去啊！我讲啊，是。气呀！哎，球不好啊！哎，球不好。好。